吃甜品，陈子煎菜，酱多多肉松小杯，紫米奶酪罐子。喝的时候自己做的生椰抹茶。今天晚上西西回来我家，这个酱真的快溢出来了。我好喜欢喝椰子味的水。这个好劲爆啊！好扎实的奶酪，他一定会很喜欢这个。有没有觉得我今天妆格外的可爱，格外的清透？我吃饱了，这个真的顶饱吗？好，那我们下期再见吧。这个是